根据基美医学中心统计，自109年6月到110年7月为止，整合医学病房已经收治194位高龄谵妄症的病人，患者年龄介于65岁到100岁之间。基美病院护理部整合医学护理长杨礼谦表示，一旦发生谵妄症，恐惊会有一系列的连锁反应，若是处理不好，嘛会变成慢性谵妄症，造成永久的后遗症，甚至还会增加死亡率。最近身体不舒服、感染或解尿不顺，或者是最近真的排便的问题，吃不好也睡不好，这个问题都会造成老人家的一个精神状态有点混乱。那这个混乱的过程呢，就称为是谵妄症。对，那一般来说呢，他可能会把这样的一个症状忽略掉。好，可能觉得说啊，他就是最近睡不好啦，啊，所以多睡一点就好了。但是其实他潜藏的一个问题呢，可能带来的是他身体之后的一些功能的障碍，这会引发他之后的身体失能啊，没有办法自己生活自理，甚至有可能会提升老人家的死亡。对，所以这个问题是相当重要，也是我们家人在家里呢，可以注意一下老人家有没有这些蛛丝马迹，然后尽早带他来就医，其实可以缓解症状，可以让老人家恢复健康。整合医学病房积极推动高龄友善照护服务，整合跨团队的治疗照护，搭配各种辅助工具，以病人为中心，主动提供各种的照护。我们在整合医学病房呢，我们有一个团队，我们结合了医师、护理师、物理治疗师，然后营养师、关怀师跟社工师，还有护理师这些等等。我们就是这个团队呢，就专门是在为老人家照护。那在谵妄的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团队一起来帮老人家从生活上的一个评估啊，然后从治疗上，然后还有复健、营养这些的导入。然后让老人家在住院这期间，透过这些照护的导入呢，可以恢复他身体的一些照护的需求，然后让他可以顺利的返家，然后过正常的生活。整合医学病房采取跨领域团队合作的模式，也将家属纳入其中，共同来协助高龄长者来面对多元复杂照护问题，让长者安心，家属安心。高龄谵妄莫惊慌，陪伴扶持做伙行。赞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